哎呀，哎呀，哇，好高啊！干得好，伙计们，一切都还来得及。我们的船昨天晚上进入了三角地带之后迷路了，眼下最要紧的事情就是要赶紧找到出路。咱现在这里面有怪物。安静！怪物这个词不要再说了，船上没有怪物，没有怪物之词。记住 ，Master。这一路上我们船员死的死，伤的伤。我现在要去那边看一看。我们呢？我们呢？你们小心一点。对了，如果你们看到船长，千万不要说见过我。我们要走吗？我们不一起去吗？哎，他看留门了。你们注意安全。他说什么？要跟着他吗？小心一点哦。通往更衣室。我们跟着过去呗。他说让我们小心，真的小心一点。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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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别搞你皇子！咱大人，哎呀哎，咱大人，哎呀哎 ，Hell no！ 你们几个来这儿干什么？不是，我是木匠，我是这边的。对，你们穿的都是什么奇装异服？赶快去更衣室把衣服给我换了。更衣室就在走廊尽头右边，快去，快点！好，我们去换衣服。我们换衣服，我们不去。Hell no！ 别！手环呢？你的手环呢？Hell no！ 更衣室里面来人了！哎呦我的妈呀！这都舞起来了！海妖，这海妖啊，唱歌的海妖。Mother！ 关门！